他们打电话说先生没有接，可能不晓得是手机就关静音，自己在睡觉。然后他打电话给我，我在外面，我说好，那我就我从旅馆要回去。就从旅馆回去的时候，我发觉他在面什么阵，他在厕所里面洗澡大号，然后他没有。就是没有接到电话，但电话真的是他可能也是为了睡觉他转基因，这个就是他拒不开门意图灭证，所以要收押禁见的一个理由。先前我的家被搜索，然后我被逮捕，检察官要扣押，到后来无保潜逃。其实这几天台湾发生了太多的事情，我深深的感受到台湾社会目前最严重的问题就是司法的程序缺乏了正义。太多人透过媒体在放话，理论上应该是在野党监督执政党，不过现在是执政党在监督在野党，那最麻烦的，司法跟媒体就变成了政治工具。我希望司法有基本的公正，我也希望台湾是一个正常的国家，希望台湾可以更好，这是我们要继续努力。这礼拜来，我经历了一个人生最不平静的一个星期。我的伤心、难过，到最后变成愤怒的度过这个礼拜。我跟我先生结婚33年多了，我第一次没有办法能够知道他晚上过得好不好、睡得好不好，我没有办法再知道他的近况。那在这个33年来，我常常说他好像是我的第四个小孩，是老小孩一样。那我一向就是处理他的生活的点点滴滴，还有他还有被羁押的一个理由，就是说当天早上来搜索的时候，他什么拒不开门。我在这边很老实的跟大家承认，当天我没有住在家里，因为为了第二天我能够准时的他出去门去上班。因为在最近的这一两个礼拜来，我出门上班50-60家媒体，我往前跨一步他围我，往后退一步他围我一步，所以我是住在旅馆的。他们打电话说先生没有接，可能不晓得是手机就关静音，自己在睡觉。然后他打电话给我，我在外面，我说好，那我就我从旅馆要回去。就从旅馆回去的时候，我发觉他在面什么阵，他在厕所里面洗澡大号，然后他没有。就是没有接到电话，但电话真的是他可能也是为了睡觉他转基因，这个就是他拒不开门意图灭证，所以要收押禁见的一个理由。